这就叫废物利用。 者所向无敌。 者所向无敌。
让这些凡人瞧瞧你们的真面目。小种子也能立大功。揭秘情报，你会臣服于我。推翻旧主人的时候到了。
们的牺牲不会白费。人家俩不听话嘞。时间不够了。他们的牺牲不会白费。你荣耀了大地之母。不要做无谓的抵抗。小种子也能立大功。他的王朝再次结束。下次要再来哟。要做什么？生命的循环又重新开始了。
催泪，我敢被催泪。我最伟大的发明，藏宝库。越长，
什么？我不会放弃追寻。